22年来，中钢公司每年一直都拿出我们前三名的比赛，而且有坚强强大的拉队，满是不一代。今年是不是能够夺亚冠军？啊，那囡仔较无懂啊，囡仔较无懂吼，囡仔较无懂。有晋级的吗？十八的料的决赛啊！这样第一二三四名啊！哎呀，一二三吧，一二三四啊！我真够呀，慢慢过啊，他没胡啊！通过电台，但是领先的是第四水道台东县游泳委员会，我们未来自台东的好朋友们，掌声加油！紧接着的是中钢公司以及第二水道的三名高中。三名高中哦，他老混的。啊，唔知拖到最后无？今日无力，今日天无力。哇，到尾仔都欠的。就系都变啦。到尾仔欠你分啊。咱当然可以当组长啊！看袂了，放了吧。好了了了了。哦，第几名？高点的啊。他看无夺标啊。